高进惯窃假释出狱，想跟谢姓前女友复合遭拒，他再度找谢女，见人不在家，竟拆下铁门闯屋勒死谢女的爱犬吉娃娃，再用绳索吊挂狗尸在卧室外门把，谢女返家惊吓不已。新北地院今天依毁损、侵入住宅等罪将高判处3月徒刑及拘役50天。另外，高在假释期间犯案，已撤销假释，返回监狱继续执行近1年刑期。判决指出，43岁高姓男子犯下多起窃盗案，遭法院判刑4年10月确定。去年3月假释出狱，多次联系谢姓前女友想要复合，谢女均未理会。同年9月26日晚10时许，高再到谢女住处按门铃，见无人回应，竟拆下铁门闯入屋内。高发现谢女的爱犬吉娃娃，用手勒死，再用绳索吊起狗尸挂在卧室外门把后离去。谢女返家发现爱犬惨死，备受惊吓，伤心，愤而报案。新北地院开庭，高认罪，法官痛责他危害谢女居住安宁，未尊重保护动物生命及他人财产，判处3月徒刑及拘役50天。高假释期间再犯案，已被撤销假释，返回监狱继续执行剩余11月26日刑期。高进惯窃假释出狱，想跟谢姓前女友复合遭拒，竟勒死谢女的爱犬吉娃娃，再用绳索吊挂狗尸在卧室外门把。新北地院依毁损、侵入住宅等罪将高判处3月刑及拘役50天。记者袁志豪摄影分享。